韩流回国前的冰箱大扫除，堪比扫雷。不是酸黄瓜，是臭的黄瓜，有人懂吗？Q弹弹还能拉丝，看到了吗？那个你，滚！这是年初买的，25年年初，放了3个月的白米饭，以及变质的特别肉，过期1个月的。警犬来的。我疯了。不敢想象，真的要一走了之之后，年后冰箱会臭成什么样。以及臭的我找不出来是哪个臭的，我这也不管空气清新剂能不能接触食物。接下来是古城牛肉丸，全场谈后会自动觉醒，冰箱囤酱食用锦囊。鸡蛋2月14，这个没剩几个了，准备来做一个 omakase 来消耗一下剩下的食品。家里饭也没了，想凑出一道菜，还得出门买配料。韩国观看紫外线的话，就只剩1个季节了，下场在。出门不涂防晒，感觉脸皮在裸奔。不过薇诺娜轻度防晒乳先。本来试图省事不用卸妆的，但谁成想，冬天切换高敏感人格的时候，他还能出任安抚使，防晒力强的同时，清清爽爽，没有一点灰质痘的样子，跟那些油乎乎的根本就不是一个套路。成膜够快，妆前晕也很曼妙，跟粉底贴上就难舍难分了呀。穿搭也omakase，拿到哪件穿哪件。OTP 走你。一袋15块，3个30块，白菜一个10块，像话吗？这物价看的我真的有点想家了。土豆蒜辣椒花了我50块钱，就这3样东西。好了，我回家了。那今天咱们就是来一个萝卜牛肉丸水饺汤，然后来一个蒜炒香肠土豆。开干！哎呦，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。开桌。等它咕嘟咕嘟就好了，咕咕放。萝卜牛肉丸水饺汤。现在下一道菜。蒜炒香肠土豆。炸酱饭。广东人吧，先喝汤，好吧。这无与伦比的美味。萝卜好鲜。再来个饺子。Excellent。哇，再试一下这个。黑椒就是最厉害的调味料。